亚洲四小龙之一。台湾，台湾又称福尔摩沙，是位于东亚太平洋西北侧的岛屿，西隔台湾海峡与中国大陆相望。台湾南北纵长约395公里，东西宽度最大约144公里，面积约3.6万平方公里。岛上的人口约2300万人。岛上约70%面积的地形为山地与丘陵，平原则主要集中于西部沿海，地形海拔变化大，最高峰为玉山主峰，海拔3952公尺。不仅是台湾第一高峰，也是东亚第一高峰。因地处北半球的北回归线贯穿，属于热带及亚热带气候区，气候高温多雨，最冷月月均温都在摄氏15度以上，年雨量达2510公里以上，大约是世界平均的3倍之多，是亚太地区最潮湿多雨的岛屿之一。台湾人大多使用传统的正体中文，次要常见的语言为台湾闽南语。宗教信仰多元，人民可广泛接纳各类宗教信仰。台湾自1960年代起在经济与社会发展上突飞猛进，缔造举世闻名的台湾奇迹，名列亚洲四小龙之一。台湾拥有蓬勃的制造业及尖端科技，台湾人勤奋工作。根据2021年统计，台湾平均每人 GDP 金额约为3.3万美元。2002年瑞士洛桑国际管理学院《世界竞争力年报》指出，台湾人平均一年工作时数是2282小时，台湾工时世界排名第一。想看更多更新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祝福你有美好的一天。